业相关的谈话，那我们的 QE3 啊，是不是会推出这部分的话呢？大家都还在观望，都还在等待。但是的话呢，期待值似乎也越来越高，所以因此也带动了这个美国股市的上涨，包括欧洲其实也是了啊。好，那这一部分的话呢，但是在今天其实还是陆陆续续有两个失败了，因为他觉得钱只是让市场的这个资金看起来流通。